中国在加强南中国海的巡航执法力度。那么昨天呢，中国海监在西沙海域驱离了2艘疑似非法越境捕捞的越南籍的渔船。另外呢，中国海事局南海巡航编队昨天也完成了对中国南海海域的巡航执法，返回三亚港。据新华网报道，昨天上午7点钟左右，中国海监西沙巡查编队在执行例行巡查任务时，发现2艘疑似非法越境捕捞渔船。中国海监262船迅速逼近该船舶，经核实为越南籍渔船，海监巡查编队对2艘渔船进行了跟踪驱离。10点钟左右，海监262船、海监263船成功将2艘越南籍非法越境捕捞渔船驱离西沙海域，并对其侵权行为进行了拍照记录。